大家好，这一课我们进行 Charities 的 Bitmap Utils 模块的学习。Charities 3相对于老版的 Charities 的图片绑定，已经支持了 GIF 的，支持圆角、圆形、方形等裁剪，而且支持了自动旋转等一些自定义的属性。Bitmap Utils 模块的主要方法是 Image.Band。我们先来看一下它的构造函数。x 点 image 点 band， 我们可以看到它有四个构造函数。第一个参数都是一个 image view 控件，第二个参数是一个 string 型的 URL。下面两几个构造函数多了一个 image option 和一个 callback 的回调。我们先来看一下 image option 是什么。它的描述是图片加载参数，也就是说我们可以对图片进行一些自定义的加载。我们来看一下它里边的一些属性。image option 可以设置淡入的效果，以及设置图片为圆形或者正方形。可以设置图片的大小、动画及失败时候所加载的动画，还有是否支持 GIF 的图，以及在网络请求中可以传递一些参数和图片的拐角弧度等。最后还可以设置是否使用 Memchat， 默认的是为 True， 这是一个图片缓存。好，了解了这些之后，我们来使用一下这个方法。这里有几个图片连接，我们先拷贝到项目里来。我们定义几个 string 型的参数 ，url 一等于。我们把它同时一块儿复制过来。加上双引号。最后面加上分号。这里复制一下。声明为234。好，接着我们再在布局文件里边定义几个 image view 空间。image view warp content， 给它声明一个 id。image 一，给它设置一个默认的图片。就为 ACAncher 吧，然后我们复制一下这个，总共建四个，把它 ID 名改一下，好，这样布局我们就完成了。我们来给它加一个注解。at view inject r 点 id 点 image 一，声明一下 image view image 一。OK， 我们把别的也都注释一下。三，还差一个。四，
OK，这样我们就声明完了。我们先从第一个办的函数开始。第一个是让传入一个，Image View 的控件和一个 URL，我们把 Image 一传进来和 String 一。URL 一，好，我们先运行看一下。这个是最简单的办的构造函数，我们可以看到，第一个 ImageView 上面已经把这个安卓的图标加载出来了。好，我们试一下别的构造函数。同样，我们复制几个。第二个是需要传入一个 image option。我们在这里先 new 一个 image option。image option。Option 等于 new image option 点儿，点儿 build 点儿，我们给它这个图片设置一个淡入的效果，传入处点儿 build。好，我们把这个 option 传入这个 band。我们再写一下第三个构造函数，这里改成 image 二，image 三。第三个需要传入一个 callback，我们用一个 callback。它里边有几个喂时间的方法。第一个是缓存，默认为 false 是不使用的。这个是成功的回调、失败的回调、取消的回调和完成的回调。好，还有最后一个 band，这点 band。Image 四，URL 四，这个可以只传入一个 callback，不进行图片属性的设置。我们在这个成功的回调里边进行一个 text view 的文字的改变。这里我已经声明了一个 TV。tv 点 set text 改成图片加载成功。好，最后我们运行一下。好，我们可以看到这四个图片都已经加载出来了。最后一个图片没有位置，我们把这个图片的大小给它设置一下，设置 option 的别的属性。我们在这里设置一个图片的大小，点 set crop 处。点 set size 这里边传入图片的大小都设成100。好，我们再运行一下。可以看到这个图片已经变小了，这两个设置属性的已经变小了。第一个没有设置属性，所以它没有改变。
第四个图片也显示了出来。好，到这里，这个办的方法我们就演示完成。接下来我们学习 Bitmap Utils 的 LoadDrawable 加图片，LoadDrawable 方法加载图片。之前办的方法都需要传入一个 ImageView 空间，但是如果你想再回到语言设置的话，可以使用 LoadDrawable。接下来我们使用一下这个 LoadDrawable 方法，叉点 image 点 LoadDrawable。第一个是 string，我们传入 URL 一。第二个是 option。第三个是一个 common callback 的回调，我们 new 一个。Common callback，在它成功的回调里边，我们把第四个图片进行一下显示。Image 四点 set image drawable，把 result 传进来，分号结尾。最后我们运行一下。我们可以看到第四个图片的显示和第一个图片一样。这里可以不需要先传入 ImageView 空间。最后我们学习一下 Bitmap Utils 的 LoadFill 方法。我说一下这个方法的使用场景。当我们通过 Band 或者 LoadDrawable 方法加载一张图片的时候，它会在本地保存。当我们需要这张图片的时候，可以使用 LoadFill 方法进行查找。接下来我们来试一下，叉点，在这里，叉点 image 点 LoadFill。第一个是 URL，我们传入 URL 二。第二个是 option，第三个是一个 callback 的回调。OK，在这个 onChat 里，我们可以把这个 return 改为 true，让它使用本地的图片。我们可以在这里打一个 log，对本地的图片的地址进行一个输出。test result 点 get path。我们前面声明一下，path 等于加。好，我们运行一下。我们在控制台输入一下 test，可以看到这里边已经把这个图片的路径打印了出来，它可以使用本地图片。好，到这里，Image Utils 模块的大部分内容都已经介绍完了，大家回去多加练习。好，这节课就到这里，谢谢大家。